大家好，我是那个声音迷离的小莫。今天给大家推荐一部探险队因为误拿恐龙蛋，后来在海上被恐龙疯狂追赶的电影《恐龙侵袭》。我们的男主麦克是一支探险小队的队长。这天，他们探险队来到了一片海域探索历险，可是还没有等他们穿戴好装备，几人就被一名海盗控制了。这海盗的目的很明确，他知道这里有宝藏，所以他希望麦克他们能够帮自己在这片海域捡点金币上来。没有办法，人家毕竟有武器，麦克他们只能同意。进入海底后，麦克刚准备寻找，就发现了一枚硬币，于是他立刻呼叫其他几名队员来他这里，但谁也不知道自己的动静竟然惊醒了海底的一只庞然大物。这是一只潜伏在海里上亿年的两栖巨型恐龙，惊醒了这样一只怪物，还能有好？于是队友们还没等到麦克身边，就被恐龙全部吃掉，只有麦克幸运地逃脱了。而此时海面上的海盗没有等来满载而归的麦克，却等来了巨型恐龙的血盆大口，害人终害己啊！第二天，侥幸逃生的麦克被另一支探险小队发现并救起。小队的队长大美连忙询问麦克到底发生了什么，可谁知麦克并没有实话实说，他随口编了一个宝藏的故事，还忽悠大美他们一起潜水寻找宝藏。一听到能发财，大美他们小队欣然答应。这次进入海底后，麦克没有了上次的幸运，不管他们怎么寻找都没有发现任何金币的影子，只在深处找到了一窝奇怪的蛋。想到不能空手而归，于是二人便拿走了一个。回到研究所，两人连忙对怪蛋进行了破壳研究。而当他们把怪蛋敲开后，一只可爱的小恐龙出现在了他们面前。别看这模样乖巧可爱，可这小东西凶得很呢。麦克被吓得连忙把它扔进了冰箱。与此同时，几名小混混突然闯了进来，他们是大名海盗的手下，此次前来就是为了要回宝藏的。麦克急中生智，指了指冰箱的方向，说宝藏就在里面。小混混连忙上前打开，结果里面的小恐龙一下扑了出来，靠着灵活的走位，三下五除二解决掉了其中几个，而麦克和大美则趁着他们不注意逃了出去。另一边，恐龙妈妈发现孩子不见后，开始疯狂的寻找，四下无果后，直接把气撒在了海上的船只身上。很快，船只连同众人全部消失得无影无踪。第二天，视财如命的麦克觉得海里的恐龙蛋是一笔财富，可以把它们卖到动物园、海洋馆里去，这样便可以大赚一笔了。于是他叫上一群朋友，分成两队，准备前去捞恐龙蛋。这不是送上门去吗？要知道恐龙妈妈正愁没东西撒气呢。果然，在他们去的半路上，恐龙突然出现，一口解决掉了其中一只小船。害怕之余，麦克他们用标枪射中了恐龙，可谁知这人家恐龙力大无穷，拖着麦克他们快速的前进。还好他们及时砍断了绳索，才没让小船被掀翻。经过这一轮攻击，恐龙也累了，于是便潜入海底去了。第二天，惊魂未定的二人本以为这件事到此结束了，只要自己不再去打扰恐龙，他也不会再来伤害自己了。但他想多了，人家恐龙早已经进化成了两栖动物，这不一大早就开始在海岛上大肆咬人了。可能是良心发现了吧，麦克觉得这是自己惹的祸，不能让别人再跟着受难了，于是他决定亲自去解决掉恐龙。但他们两个哪是人家恐龙的对手啊？于是没到1个小时就被恐龙逼到了一个仓库里，好在里面有电话，二人连忙呼救了救援。可直到第二天，救援才慢慢赶来，二人也是受了不少苦啊。因为有高科技武器，恐龙被逼进了海里，最后被大美一炮终结，他们终于获救。因为此事，麦克和大美结缘，从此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好啦，喜欢就关注我哦，我是小莫，我们下期再见。